家好，我是三，今天要来分享炎炎夏日去花莲的两天两夜旅游，会介绍推荐的景点、餐厅、住宿和咖啡店。我们全程是开车行动，行程懒人包我会写在资讯栏。如果你对花莲旅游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我们到花莲之后，首先第一站是去吃拉面，定制于长山代木。我们小排大约十分钟，他们主打的是鱼系拉面。我看菜单上的料理名称都很特别，我点的是招牌柚子胡椒面，比较适合夏天吃。它的炙烧鱼片和汤头都处理得很好吃，但我自己觉得面条比较没有记忆点。如果大家有来的话，可以专注在他们的鱼料理。吃完拉面之后呢，我想说，身为鲜奶茶控的我，我一定要喝到花莲的在地鲜奶茶，所以我找了一间很有兴趣的鲜奶茶专卖店，叫做花心茶站。我推荐这家鲜奶茶店，是独立饮料店中我觉得品质很不错的一家，可以感觉得出来老板的用心。下一站我们来到崇德营农场，这边是一个同时拥有山景跟海景的农场。说实话，我一开始觉得这边应该是网美景点，没有抱很高的期待，但是有被辽阔的风景疗愈到，而且园区维护和布置的蛮好的，有点像来到国外的感觉，所以整体而言，我会给这座农场蛮高的评价。那只比较会吃。入场的时候会收100块的清洁费，可以换饲料去喂动物。另外有沙滩车、骑马、镜面拍摄台等等的活动，还有露营车住宿可以体验，是一个蛮多元化经营的农场。虽然我们没有体验其他活动，但我觉得来散散心、拍个照是蛮不错的。我第一次看到整只泡在水里的水母，我记得身为嘉义人，已经知道我知道。热，你看我这个汗。找到了可颂小饭所，找到了瑞泽。逛完农场之后，我们下一站要去找到了可颂。我真的超级超级喜欢吃面包，所以我非常期待。这家店隐身在巷弄中，地点有点难找，营业时间也很迷。敢开这样营业时间的店，应该是非常厉害。我们下午4点多到，结果发现已经完售了，真的很夸张。如果下次还有来花莲，真的要考虑一开店就来买。为什么我想喝的都，就是想喝想吃都没有？在面包店和咖啡店都碰壁之后，我们来明星冰果店吃冰。这边主要是卖古早味的冰，也有意式的那种冰淇淋，还有很多人会来买柠檬汁。巧克力冰淇淋一球，红豆牛奶。
在结束了早上的踩点行程之后，终于来到今天的重头戏，是我很期待的海景民宿，叫做地中海恋人。一到民宿，老板娘会很热心的介绍房间里的设备，可以从装潢和摆设的看出老板娘的用心。浴室超级大，对，这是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么大的浴室。我还蛮喜欢他房间有一个就是小阶梯的，感觉那个空间会比较有层次感。对，从房间和浴室都能看到漂亮的海景，可以尽情的享受海浪声。房间的老板娘还准备酥跑、可乐、泡面，完全不怕半夜饿肚子，而且晚上的星星还超多。他正在尝试。你要找什么？找一个可以让我相机自己。check in 完之后，我们到花莲市吃晚餐。这家餐厅叫做神田屋，是一间日式的家庭料理，店内非常有日本风味。老板还是店员，感觉是日本人。我们点了马铃薯炖肉、玉子烧、牛小排、鲑鱼冻饭，没有一个是雷的。味道是偏日式的那种，很推荐大家来吃个晚餐配个小酒。你要酱？我看看，酱吗？哦，那个饭好吃。嗯，算了，不用再等了。你吃那么咸干嘛？喜欢多。我们虽然吃饱了，但还是有来东大门夜市走走。有时候不是真的想吃东西才来逛夜市，是想感受一下这种在地的气氛。虽然我已经逛过无数次的东大门夜市了，但这次买了以前没买过的排队地瓜球，超级好吃。排地瓜球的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们的第一个任务是看日出。早晨的第一道阳光打下来，这个金黄的颜色真的是美到让人叹为观止。第二天，我们直接一路往南杀到玉里，先去一间无名蛋饼店吃早餐，是传统的那种蛋饼。有点可惜是不能内用慢慢吃，不过双蛋蛋饼只要40块，还蛮划算的。吃完早餐之后，我们准备到60担金针山，结果居然整片山头还是绿绿的。我看人家推荐的赏花时间是在8月中到9月，大家记得抓准时间再来，不然会跟我们一样扑空。花了那么多时间开上来，啥都没。下一站我们跨到台东的三仙台，虽然是有点老套的景点啦，但是这边的海真的很漂亮，是西部比较少见的立滩。除了太阳很大之外，其他都还算是不错。你可以快一点吗？好了吗？开始。嗯，开始。
三个而已。四个啦。午餐我们去吃台东评价很高的海鲜餐厅，这家叫做嘉宾成功旗鱼，一楼主要是贩售冷冻鱼货，二楼是用餐区。我们有登记后位，大概等了15分钟，餐点是真的好吃，真实反映了鱼货的新鲜，据说已经传到第三代。餐点价位稍微偏高，分量我觉得也算蛮多的，如果人数够多的话吃起来会更划算。吃完午餐之后，我们来到很有名的东河包子。来吃！哇！第一口还没咬到馅。牛。牛？真的？好多。身为一个芝麻包粉丝，他这家包子有名在哪？不知道。我觉得是好吃的啊。牛。牛。黄色的牛叫黄牛。白色的牛叫白牛。没有白牛。红色的牛叫 Redwood。给你一个翅膀。下午我们到一家咖啡店，叫做 Monday Coffee。店的整体是干干净净的白色，很有度假风情。而且这家不是网美咖啡店，咖啡有花果香，很有风味。老板们很亲切，店内有很多冲浪的摆设，是一间很有个性的店，推荐给喜欢喝咖啡和喜欢悠闲午后的人。在玉里这边也有间很不错的青年文旅，叫做山林山林。因为我们第一个晚上住的比较高级，所以第二天晚上我们住的是比较经济型的双人套房。虽然空间蛮小的，但是价位相对也合理。我看官网也有比较精致的房型可以选择，房间都是走无印简约风格。如果大家有来玉里的话，我还蛮推荐这家青年文旅的。今天的房间1422，就这样。花莲两天两夜的旅游分享就先到这边，希望你也可以喜欢你每一次的旅行。如果你有任何的心得或建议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那就先这样，拜拜。